请进。今天还要读书吗，田先生？当然。还读堂吉诃德？你是有什么问题想问我吗？您的伤怎么样了？还好，没死，命挺大。万福说，你上车的时候没有受伤。他看错了，你这不看着了？中枪。他只看到了增寿楼外我没有中枪，想让我死的人挺多的。上车回来路上，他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他们为什么要杀你啊？因为我是汉奸吧？那你是汉奸吗？凭什么不是？凭什么不是呢？只要在华界，只要你有事业，必须扔了，都扔了去重庆，才算不是汉奸。我凭什么不是汉奸？我凭什么只能做生意人？我有那么多企业，我是泰来的老板，我不是光着脚的贩夫走卒，有几千号工人等着吃饭呢，全扔了吗？全扔了，让他们饿死。我不知道您是在说气话还是在说真的。如果是真的，我想跟您请辞。可以。不给汉奸读书，宁死不食周粟，好气节，可以。我的丈夫张云奎在淞沪会战上为国捐躯，我跟我爹一路从南京逃难来到上海，我们从死人堆里面爬出来，才走到今天。你根本就不明白“汉奸”两个字对于我们来说意味着什么。我们就是您说的光着脚的人，我们就是您说的宁死不食周粟的人。这些日子非常感谢您，给了我们一片屋檐，给了我们一块瓦，给了我们栖身之所。过往种种，我丁玉娇非常的感谢，再往后就不再无偿打扰了。这一枪是我自己打的，丁玉娇。万福没有看错，因为我不想加入伪政府，我也不想已经投伪的商会会长天天逼着我要加入他们。我没有别的办法，我只能打我自己一枪，跟他们说我贪生怕死。我不是没想过别的办法，为了讨回我军管理的工厂，我去求我10几年的老同学工藤，你见过他，我去求他帮忙。可是我太天真了，这个时候作为日本人，他怎么能轻易的帮我？10几年的同学情谊，只是我自己的一厢情愿。我其实根本就不在乎别人说我是不是汉奸，我也不在乎别人说我是不是贪生怕死。我只是不希望我的工厂生产出来的东西是为了保障日本人来侵略我们。我更不希望，我也绝不能让我的机械厂被改造成日本军工厂去造子弹，造出来的子弹去屠杀我们中国人。不行，绝不行，一颗都不行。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是我不想你也认为我是汉奸。
对不起，是我误解你了。误解我的又不止你一个，应该说对不起的是我。我是想拜托你，刚才我说的那些话，我不想让第二个人知道。田先生，谢谢您的坦诚，也谢谢你对我的信任。你想听听我的事儿吗？请说。我有一个朋友，正在筹措义卖，为难民捐款。去帮助需要帮助的人，是我一直想做的事。哪怕这件事情小得像微尘一样，只要我可以处理，我就想去做。哪里的义卖？上海职业妇女俱乐部，那的负责人是我的朋友曾雪飞。您认识他？淞沪开战的时候，在抗日后援会上见过，他很干练。您参加过抗日后援会的？当时的上海人全都是后援会的，参加不奇怪。你跟他很熟吗？我到上海才认识他的，他人很好，帮了我很大的忙。义卖是好事儿，但是也要小心一点。曾雪飞的背景，可这个义卖会报批过租界工部局，是合规合法的，而且也是可以帮租界当局减轻一些难民的问题。毕竟是高调抗日嘛，租界对中国人抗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但是日本人不会坐视不管，轻则捣乱、恐吓，重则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我的意思是，做事儿归做事儿，你还是要机灵点儿，要学会保护自己。谢谢田先生。只是之后没有人再给我读书了。之前是请辞，现在是请假，如果您同意的话。谢谢。还是堂吉诃德？当然。那就还从书签这儿开始。当然。泰雍顿护着身子，把长矛安在矛托上，鼓舞罗心凌向前跑去，和前头的风车冲突，但用长矛朝着那风车一刺过去时，为烈风所吹动的风车却把他的长矛打成粉碎。鸿雁于飞，肃肃其羽。长风万里送秋雁，对此可以酣高楼。玉峰兄，你的心态比我积极乐观很多。比这更艰难的日子，我已经经历过了。你经历过？嗯。你们称之为长征。没错，长征。谢政委。哎，云奎兄。哎。谢谢。好嘞，谢了。但是好在啊，现在中国人打中国人的日子已经过去了，我相信以后会越来越好。嗯，会越来越好。后面什么打算？他们去皖南根据地，我去鄂豫边境。你一个人去敌后啊？习惯了。就像一个游方僧，独行客。哼，你呢？我无处可去。
云贵兄，我听祖良说，你参加过淞沪会战。嗯，参加过。你呢？应该也不是第一次同鬼子交手吧？淞沪会战时期，我一直都在上海。前期联系老朋友，培养骨干；后期我在郊区组织游击队，直到去年年底才被调到武汉。于峰兄啊，淞沪会战你怎么看？说实话吗？当然了，我想听实话。其实上海就是杭州湾和长江口之间的一个小半岛。对于这么一个水网密布、平坦狭窄的浅近纵深地域，一上来就摆出了70万的精锐，要和对方硬碰硬的去决战。恕我直言，云辉兄，我认为这本身就是一个草率、危险的战略方针，是国民党军围剿红军和内战思维的翻版。但是，面对日军的机械化部队大纵深的突击，这就是完全错误的。淞沪会战败就败在没有战略眼光，虽然占了先下手为强的优势，在日军没有部署完之前主动出击，但却只是添油战术而已。对于日军的所有的反应，没有深刻的意识。随着日军他们的机动部队从侧翼登陆，那国民党的军队呢，一溃千里，根本就是无险可守。可在这种情况下，纵然投入再多的兵力，最后也只能是被一一的击破，唯有退守南京。既没有纵深梯次的配置，也缺乏反突击预备队，一线部署绵长进水，在日军舰炮下徒增伤亡。二线的兵力呢，无法支援一线的兵力，而且互相之间无法形成犄角之势，这就直接给了日军分割、围堵、聚歼这些大大的机会。而且防御体系被割裂以后，增援部队还只是慢悠悠的天影，没能组织起强大的战役反突击，这就更导致了守军被日军死死地咬住，无法脱身。那么最终就只能变成一地一城的孤自奋战。在我看来，就是缺乏非常有效的战术配合，没有空地协调，这步炮、步坦，所有的这种协同也几乎等于是没有。那这个时候呢，所有人就是你打你的，我冲我的，犹如一盘散沙。但日本人在这一点上，他们跟我们恰恰相反，他们所有的动作都像是一台非常精准的钟表，所有的协奏也都非常的有机，不差1分1秒。而我们的军队呢，只要在一个点上进攻受阻，就只能靠人往上冲。人有什么用啊？冲上去就是死啊！这就导致了大量的伤亡。我们一个师上去，到不了1天，人就全都牺牲。将士们的忠勇可歌可泣。但是话说回来，经此一役，精锐主力全被打残，这就直接导致了南京失守，日军长驱直入，直捣中原。那个时候我在乡下，放眼望去，全是散兵游勇，丢盔卸甲，惨不忍睹。百姓何辜啊？逃命的，反抗的，被抢劫的。实不相瞒，云奎兄，当时我看到这些，整个就是一个无政府的状态，我脑子里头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中国的前途绝对不能交到这样的统帅手里。像这样一盘散沙的抗战，中国就完了。武汉会战以后，日军的当务之急不是继续西进，而是要尽可能的多占领沿海地区，其目的就是阻断我们的海上补给线，这样就能使我们陷入孤立无援的境地，让我们最终放弃抵抗。他们意图拖垮国民党的军队，瓦解高层的意志，甚至挑拨和离间他们之间的关系。同时呢，他们还在集中兵力去清剿占领区的抵抗力量。
比如说八路军、新四军，他们唯有消灭了这些有生力量，才能更多的搜刮占领区的所有资源，以弥补他们捉襟见肘的日本战时经济。我说的没错吧？难得呀，云贵兄，你的看法跟我们是完全一样的。我真诚邀请你去我们新四军的军部安徽云岭去看一看，你觉得怎么样？雨峰兄，谢谢你的好意，而且你刚才跟我说的这些话呢，对我的启示很大。我想自己去闯一闯，做一个游方僧，做一个独行客。那我的祖籍是海文，我想回到海文去，尝试联络故旧，发展独立的抗日武装。一切顺利。嗯。哎，土豆呢？记得我装了。给，吃这个。谢谢姐。来，淑帆姐，你刚才跟谢政委在那转圈是什么意思？是不是想互相确认，身上有没有伤？看透不说破。兄弟，我这脚太长时间没洗了，我自己闻着都恶心，让你遭罪了啊！这才哪到哪？战场上什么味儿我没闻过，没关系。在钢铁厂的时候，你说船到了我就死了，咱们不都好好的坐着船过来了吗？算命的早就说我有9条命，死不了吧？来试试。啊？啥意思？哦，哎呀，哎呀，这，你行啊！哎呀，有2下子呀！叶峰兄，我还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你。请讲。贵党的毛泽东主席曾经说过，兵民是胜利之本。这句话究竟该做何理解？我在延安康大上学的时候，毛主席说，真正的铜墙铁壁是什么？是群众，是千百万真心实意的拥护革命的群众，他们才是真正的铜墙铁壁，是任何力量都打不破的。4万万群众齐心协力，发扬军民在战争中自觉的能行，这样齐心才使我们抗日战争有了胜利的最根本的基础，动员起全国的老百姓，汇聚成为陷敌于灭顶之灾的汪洋大海。只有充分依靠人民群众的战争，才能取得最终的胜利。我还挺羡慕你们的，淑帆姐。你们新四军女兵多吗？多。那如果想加入新四军女兵的话，是不是还得把辫子剪掉？我们有规定，都得齐耳短发。哦，我们还有一首歌谣，歌词是这么写的：脚不裹，发不盘，剪个毛盖变红男。跟着队伍打江山呀，打江山！想当新四军女兵的话，有什么要求吗？小月，只要有一颗爱国的心，就可以加入我们。我们现在的队伍里有江西的、安徽的、江苏的、山东的，全国各地哪儿的都有。他们之前有的在地主家当丫鬟，有的是被欺压的女工，还有逃婚的，当然了，也有女学生，做啥的都有。那你之前是干什么的呀？我当过小学教员，教孩子们识字、唱歌。唱歌？那你唱歌肯定很好听，你给我们唱一个呗，来一个。
我们呀马上要出发了，我给大家唱首歌，打打气，解解乏，好不好？好。会唱的一起唱。万里长城万里长，长城外面是故乡，高粱北大豆香，遍地黄金少宰羊。自从大南平地起，剑影掳掠苦难当，苦难当奔他方，骨肉流散父母丧。把鬼子打跑了，你想做些什么？我呀，我说了你可别笑话。说。我想当个报日记者，我特别喜欢摄影。到时候，我想买一个好一点的照相机，去祖国的名山大川去转转。骏马秋风塞北，杏花烟雨江南，记录一下这个英雄的时代。哎，你呢？我喜欢机械。我想自己造一台汽车。哦，将来不打仗了，刀枪入库，化剑为犁。我也想去看一看海上生明月，月有大江流，去感受一下大漠孤烟直，长河落日圆。壮美，壮美。万里长城万里长，长城外面是故乡，4万万同胞心一样，心比长城万里长。行行好，3天没有吃饭了。行行好，行行好，3天没有吃饭。行行好，吃吧。部长，哎，谢谢谢谢谢谢。说我心思细，我看你心思也挺细的。念书，念你奶奶个腿！你们要干什么？你们要干什么？你们要干什么？我就那点钱，那是我买菜的钱，你们全都拿去吧，全拿去吧！老大饶命啊！老大饶命！老大，你好汉饶命啊！好汉饶命啊！好汉饶命啊！转身。我不转身。我不转身，老大，我没看到你的样子，我没看到你的样子，你就不会杀我。老大，你放我走吧，你放我回去吧，反正我没有看到你的样子。我求求你放过我吧，放过我吧，放过我吧！啊！转过来，抬头看我。我不转，我不抬头，我不看你。那怂货，我送你3句话，分文不取啊，孔二包。下个，敬旅长，敬于连长，敬王排长，敬铁塔，敬吴有才，敬秀，敬死在柳镇的那49个弟兄，敬我们全旅所有在淞沪死了的将士们。干！黄瞎子，你还活着，我也还活着。你说我是该喊你孔二包，还是孟万福呢？孟万福，孟万福，如假包换的孟万福。那孟万福
你怎么就带着旅长太太和他爹住进那汉奸田家泰家里啊？这话说来就长了，反正就是为了他们仨活着呗。然后旅长的太太呢，就演我的太太；旅长他爹呢，就是我爹；旅长他儿子就是我儿子。反正就是稀里糊涂、乱七八糟，就一直到现在了。那旅长太太怎么跟那汉奸田家泰有一腿啊？放屁！你满嘴放屁呢！谁跟你说他们有一腿了？来，你把他叫过来，你看我揍不揍他？那你呢？我看你跟那旅长太太天天在一块儿。你胡说八道什么呀？我们当然是假的了。我有小月，你不是不知道啊。而且我知道小月在武汉，我这不是为了照顾旅长他们一家3口吗？就一直在上海，我还没去找他呢。万福啊，万福，你自己在鬼门关上都溜达趟了，你都不知道。我咋了？还咋了？差点把你除掉了呗！先给我看你眼熟，把你先绑来看看，要不然你……那天开枪的是你们。万福啊，你是个义士、壮士，你几次相救旅长太太、太爷、公子，你照顾他们至今。我黄子明向你郑重致谢，感恩不尽。瞎子，我现在看不懂你了，你到底是哪边的呀？你看我像哪边的？你少给我装神弄鬼的，我管你哪边的。你现在到底是干什么的？这1年多你到底经历了什么？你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坐，先坐。柳镇那一仗，我命大，阎王爷他不收我。第2天呀，我醒了，应该是被震晕了。我醒来就找你们，都不见了。我爬出了柳镇，遇到了一位军统的长官，他说我应变能力强，有比在战场上打仗更适合我的地方。我就跟着他到了虹口，后来军统的上级又找到了我，他把我派去了江西，接受了正规训练。就在前不久，才把我又派回上海，让我专门负责铲除汉奸投敌分子。你们都干了些什么呀？卢沟桥事变纪念日，那个爆炸是你们干的，可是我听他们说，只炸死了2个日本人，还死了2个中国人。万福，你看一件事情，要看它产生的意义和影响。哦，我明白，我明白。哎，你不用知道那么多。万福啊，今天能看到你，真好。黄半仙儿，黄瞎子，你活着，我也活着，就是好，就是好。你现在在田府这位置，对我们非常有利，也很好。田先生不是汉奸，瞎子，你们杀错了。人家他也不是汉奸，人家是实业家，人上辈子积的福，这辈子活该他趁钱，你知道吗？是，我知道他跟日本人有来往，但那不是日本当兵的呀，那是他大学同学，是那个叫什么来着？经济学教授。你想想，如果说他跟日本人没有来往，他能一个电话就让巡捕房把旅长他爹给放了？田家泰要不是汉奸，那上海滩就没汉奸了。万福，你还是知人不深。第一，
田家泰他那个所谓的什么讨还嫡产，就是跟日本人股份各半，全面合作资敌养敌。第二，他支持原上海总商会会长邵逆出任伪上海市政府职务，自己还拟出任伪上海市经济专员，这还不是汉奸？哎呦，我听不懂你这些乱七八糟的，我只知道他救了太爷，我现在还吃着人家的饭呢。旅长太太给他念书，那挣的还是人家的钱呢。两码事儿，你们没有卖国，没有参与卖国行径，那当然好。假若，我是说假若，那如果旅长太太贞洁不保，与他有染，更甚参与了卖国行径，那我们只能照杀不误。不至于，我跟你说，有我在，绝对不至于。旅长太太也绝不至于。不是，你们就不能跟田先生，姓田的，你们就不能跟他商量商量吗？让他转过身儿来，哎，为咱们这边来服务，不就完了吗？我跟你说，田先生这人脑子可灵光了，而且还有文化。他跟旅长的爹就挺聊得来的，而且他还懂不少古文呢。万福，就你刚才这张口闭口的文化人，一旦卖起国来，才最可怕。他们最能把黑的说成白的。你知道什么叫道貌岸然？什么叫阳奉阴违？什么叫待价而沽？你不用知道那么多，这是上面都已经决定的事情，我负责执行，你帮我执行就行。我帮你执行什么呀？下次我跟你说啊，我什么都不会帮你。你这什么眼神啊？你小眼巴嗒巴嗒的，你是连我也是。万福，我相信你不会出卖我。不急，我给你时间考虑。等你想好了，你来找我。回去吧。瞎了，我就是个厨子。你还是87旅的一个兵。洗把脸，漱漱口，别让人闻出酒气来。黄铜怀表一致。对，你好。黄铜怀表一只。女士羊绒大衣一件。女士羊绒大衣一件。赵经理，我们都已经说好了呀，你怎么能突然变卦呢？义卖的时间马上就到了，你让我上哪里去找场地呢？怎么了？哎，手指头。怎么回事？日本人的伎俩。他们昨天是打电话威胁你大姐，今天这场地又出了问题，现在倒好，这变本加厉，搞起恐怖活动了。老杨，打电话给巡捕房报警。同志们，我们继续做我们自己的事情，不要被他们所干扰。去吧，继续忙我们的。曲江，来。害怕日本特务吗？我不怕，就算是面对面，我也不怕。那我问你一个问题：你了解新四军吗？我知道
这是一支共产党的抗日队伍，军长是叶挺。我们义卖所得，不仅会给周围的难民，还要用于为新四军征募免役。那难怪日本人会这么痛恨义卖会了。是啊，最近这段时间，苏界里的日本特务在进行恐怖行动，包括对工董局、工部局的辖制。他们是试图让上海人民闭嘴，但是他们从来都没有浇灭我们对抗日的热情。日本人还试图用打压我们来杀一儆百，所以我们现在不仅仅不能够退让，反而要把我们的义卖活动搞得风生水起，热热闹闹。哦，对了，你今天回家替我谢谢田先生啊。田家泰。是啊。其实田先生啊，是一个做的很多，但是说的特别少的人。他在淞沪会战刚刚开始的时候，就带领他的工人们搞了一个伤员救助队，还为我们的战地医院增设了病房。再后来，我们前方吃紧的时候，他又为我们捐赠了一大批的雨衣，还有药品。日军占领华界之后，田先生就不直接出面了，但是他还是以匿名的形式，陆陆续续向我们捐赠了上万元的热化用品，包括我们这一次的义卖。太爷，我回来了。你看我给你带什么好吃的回来啦？我给你一根长长的啊，长长的，长长的，快吃吧啊！万福啊，你怎么不开心呢？有什么心事啊？太爷，您说什么是汉奸？投靠异族，欺负中国人是汉奸。那没欺负过中国人的算汉奸吗？两国相争，为日本人办事是汉奸。那什么样的汉奸该杀呢？我来，太爷，我来。万福啊，哎，《红楼梦》当中啊，有一句话说得好：家大业大的，外面杀进来，一时也杀不完。要是自杀自灭的话，那就会一败涂地。要不是汉奸，鬼子杀进来，他似蛇吞象，也不会长久。也正是因为有汉奸的帮衬，所以他们才能成立伪政府，让咱们中国成为附庸。这样的汉奸呢，该杀。你怎么想起来说这个呀？太爷，我今天听他们说，公共租界有个大商人被抗日分子暗杀了，那传单上写着他跟日本人做生意，资敌养敌。那你是替田先生担心了？田先生啊，跟我解释过了，他这是与日本人抗争，国际上是有公约的。可是日本人呢，连私人的工厂财产全都给侵占。田先生呢，据理力争，是要讨回自己的工厂，这没有错啊。是，他是在跟日本人争，可是，在外人眼中，
他跟日本人来来往往那么密切，别说外人了，就连我们都觉得他不清不楚的。这正是田先生的难处啊！你看，这个日本人呐，肆意的践踏国际公约，巧取豪夺，总得有人站出来说话吧？好多大商人全都跑了，啊，可谓君子不立危墙之下。可偏偏就是田先生，就凭自己的一己之力，纾困危局。所以啊，他就把自己弄得灰头土脸了。别人不理解他，可我理解他的苦心啊。太爷，这些都是田先生跟您说的吗？他呀，只能跟我这个老朽絮叨他的苦衷啊。好的，我都记下来了。雨衣、日化用品。是的，是的，非常感谢您的捐赠。好，再见。姐，哎，捐赠品和捐款的记录全部都在这儿了。好，辛苦了。哎呦，我给你搭把手。大家都累坏了吧？我们的筹备到此结束了。待会儿我请大家吃阳春面，2碗行吗？5碗都没问题。馋猫，来，快点啊！就搁这儿吧。来，姐放这儿。哎呀，外面没有了吧？没了。抓我！姐姐！孟嫂，田先生让我来接你，快上车。七哥！田先生，恢复的怎么样？他伤口恢复的蛮好的，昨天晚上还跟我说了好长时间的话。吃早餐。谢谢。田先生，您吃过早餐了吗？我吃过了。我都不知道，您一直都让七哥保护我们，谢谢你啊。我跟你说过的，
我们之前认识。令尊长我8岁，他中举时我刚中秀才，有过一面之缘。他任江苏督学时，我刚好从省吏师范回到海文，做教育局长，仅仅书信求助，他就帮我为海文争取到了第1笔教学经费。令尊与我有大恩。你百战沙场，蒙受冤屈，还有回乡抗日之志，难得呀！范公，云奎从未背弃职责，此次回到故乡，唯有一心报国，方能告为家父。请。今年初，日军开始进犯海文县县城，国军也转进了。我只好领着几个政府属员，辗转到了这里。鱼塘是个古镇，民风淳朴，世代耕读传家。海文和诺西地区，乃至整个江苏的情况都大体相仿。日伪占据着各个县和交通要道，代理省主席兼第89军军长韩德勤，名义上掌管各县。但各县都有自己的地方势力，比如这儿就有葛致远的部队。这种情况之下，最容易搞地方武装。是啊，不少乡绅大户都置办了自己的乡丁和武器。有人呢，不甘心把自己的家园拱手相让；有的人想趁机占山为王。3里1司令、5里1队长都说抗日。但各有背景，就连地区行署长官的命令都不听，就不用说我这个流亡的县长了。我成立自卫团也是但求自保，眼下呢，也就是100人出头，分2个队，李营长管着。从刚才一路过来的情况来看呢，日军其实在县城，他的驻兵也就是几10个人，伪军呢也不敢轻易的离开县城。那如果我们鱼塘的自卫团能够和附近的游击队联手的话，鬼子他就不敢轻易下乡了。云奎啊，老朽已年迈，已经没有能力再发展自卫团了。歇小无曹周旋厉，一枝一叶总关情。其实我一进中堂呢，我就看到了这副对联，这让我想起了去年8月。去淞沪战场的时候，家父呢也亲书了这联诗词赠予我。但真的很可惜，毁在淞沪战场上了。所以，当我看到这副对联的时候，我有一种莫名的亲近感。我觉得您像我父亲。哎，云奎啊，这里虽说是你的祖籍，但你自小长在南京，这儿已经没有人认识你了。但是，海文的情况还是比较复杂，你最好把名字改一下吧。既然是要发动大家跟鬼子斗，改成斗鬼如何？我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回到海文，我也是想重新开始。打鬼子，斗鬼，张斗鬼。好，范公，我以后就叫这名字。好，海文民团长，从今天起就由你来当。哦，不敢，范公，您能收留我们就很好了。张斗鬼团长，我希望你带领海文自卫团，筹谋画策，抵御外侮。走吧。
我带你了解一下海文的情况。好。海文沦陷了，各路豪杰都不愿意活在膏药旗下，土匪都变成游击队了。这儿的土匪有一条自己的哲学，那就是理直气壮。可日本人来了，他们又觉得当土匪丢人。刚刚沦陷那些日子，几乎是每个月都有轰轰烈烈的消息，说某某人在某某村成立了游击队，这几支枪、几十支枪的都有，有共产党支持的，也有国民党支持的，还有自己单干的。等一会儿咱们要去的葛家楼村，那里的村民呢，大多数都姓葛。18支队就是这一片最大的游击队了。一共有110来人，18支队，那这支军队不大呀。总队在哪儿？哪有总队呀？我连17、16、1、2、3都没听说过。上来就从18开始啊！有种前不见古人后不见来者的感觉。哎，从司令到副司令，再到参谋长，再到小兵，上上下下里里外外都是沾亲带故的葛家人。您来了？哎，来了。啊，也有葛家的佃户。那些枪啊、子弹呐，那都是大户人家卖房子卖地凑的。葛占成家卖的地最多，他早年呢又当过北洋兵，所以大家就推举他当了总司令。你们都看见了吧？那些拾柴的、捡粪的，还有那边抽旱烟、晒被的，全都是18支队的游击队员。哎，你看，子弟杀鬼子3000人，这儿打过这么大的仗吗？我怎么没听说过呀？日本人在这墙底下杀死了我们3个人，夜里就有人在墙上写了字：“此地啊，杀鬼子3人。”游击队打这儿路过，那队长就把这字改了：“此地杀鬼子30人。”打那以后，只要有游击队打这儿路过，必改墙上的字，成百上千了。就我说，杀的还是太慢了，干脆改成3万人，一下子杀死3万个鬼子，那叫一个痛快嘛！哎呀，你们说咱们这18支队还几敢破枪啊？还真把自己当成梁山好汉了啊？这到头来杀不了几个鬼子，再把他们招来，这一搞报复，那真成了祸害百姓了。行了，听我句劝了啊，没事儿，少招惹鬼子。一平，胖，你说那小鬼子是咱们招惹来的呀？再说了，这马上秋收了，他们要是再来，咱们坐着等死啊？来就来呗，大不了给他们留个空镇、空村。来，六子，坚壁清野，我是刚出锅的，焦土抗战嘛啊！来板。啥玩意儿这是？都是新做的。哎，六子，我的粮食，我的粮食！哎，我是刚蒸的。猪食似的，给人吃的啊，这是啊！哎，你这干啥呀？六子，别以为你现在有把枪，你就人5人6了。你忘了你以前在我们家偷饼了？你嚷嚷什么呀？啊！我跟你讲，别说给你砸了，再嚷嚷，我跟你讲，我还打你呢！我六子不能打啊！我们司令有3不打：一，不和鬼子的骑兵打，骑兵6条腿，我们2条腿，打不过。我2，不跟伪军打。司统说的对，咱葛姓可是大姓，难免有投了敌的旧故亲眷，咱中国人不能打中国人吧？9条。好。3，不在村里边打，为的就是让鬼子别糟蹋咱们老百姓。我们还是保护老百姓的。嘴巴上说要保护老百姓，还不是跟小鬼子一样欺负老百姓？嘿，我，大哥，你坐。葛三叔，您这话说的没道理。您看，我们把白亩良田都卖了，换了枪，换了子弹，还不是为了抗战？蒋委员长说了，有钱的出钱，有力的出力。让你们送点东西，这能吃吗？让我们怎么抗战？人家青山镇也驻扎了一支部队，
老百姓送什么，他们就吃什么。对啊，人家还帮忙推磨、挑水、种庄稼，怎么这同心人霸道起来，还不如外姓？哎，好了，您说的是新四军吧？其他的我不晓得。他们就好唱歌，田间地头，到处叫人唱歌，干嘛呢？还有，剪了短发的女娃娃啊，又挥着手臂顶着唱，说是宣传抗日，其实大家就是看女娃娃来的，还有什么心情抗日？不多说了啊，晌午之前，把你们的鸡、鸭炖好了送过来。这走，走。刁民！报告，范县长和张斗鬼团长来访。张斗鬼是谁啊？不知道，小姓儿。是。外父，你上来这儿干嘛？四宝不舒服，我来给先生送下午茶的。给我吧。还看什么？回去吧。田先生怎么了？先生不是神经衰弱的老毛病犯了吗？还有偏头疼，现在是听不得声音，见不得光，就别说你了，连我都不能随便进去，知道吗？那我媳妇儿怎么在里边啊？这不就靠孟嫂在旁边轻轻读书，转移一下先生的注意力，让他头疼缓解点吗？走吧。什么毛病啊？这么邪乎？别管那么多了啊！范县长，鬼子来鱼塘镇的时候，这18支队真的像葛占成说的那样，打过一场硬仗吗？说句让人愧心的，鬼子只派了10几个人，1挺机枪。这10里8乡的就没有一支游击队出来冒头，都带着老人和孩子跑到山沟里去了。你这一趟是不是很失望啊？何止是失望，简直是可悲。我仿佛看到了一盘散沙，他们让我想起了鲁迅先生笔下的人物，愚昧、无知，慌慌张张地组建了一支队伍，突然就觉得自己有了凌驾于百姓之上的权利，对内盲目自大，遭人憎恶，对外没有任何的战斗意志。就这样的队伍，不可能打一场胜仗。在他们心里，人情世故、宗亲礼法大过家国仇恨。可是反过来再想想，这里面是不是还有别的道理呀？怎么讲？比如葛占成总说他的平生嗜好只有3大：打小老婆、打麻将、打小鬼子。他现在把前2打都戒了，只有一门心思打鬼子。可是他不知道该怎么打。走到江边看看。好。你见过用沙子盖房子吗？沙子盖不了房子。沙子不成形，可只要是和洋灰搅拌到一块儿，就有了粘性。
里面加上竹篾子和铁丝，你是修围墙也好，盖房子也行，你可以尽情的发挥，比什么都结实。你眼前的这堆散沙，就差点洋灰当粘合剂呀。如果你能折服他们，就能把散沙攥成团儿，把庄稼人、江湖之人，都变成有组织的战士。凝聚人心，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我知道，你受过种种挫败，彷徨沮丧。此地，可是你的用武之地呀。从前种种，譬如昨日死；从后种种，譬如今日生。此一里，再生之身。范县长，您刚刚说的话，让我想到了家父当年的样子。荣幸之至，江东子弟多才俊，卷土重来，未可知。是这话。嘿，怎么在那儿坐着呀？啊，我在看月亮。我想小月了。武汉沦陷，他那边什么情况我也不知道，我想去找他。小月一个女孩子，你是应该要过去找她，两个人在一起至少还能有个照应。但是，这仗打成这样，那能不能去还不知道呢。得先坐船到香港，再由香港到广州，广州到武汉。你别说武汉了，现在广州也沦陷了，你还怎么去武汉呀？那怎么办？那我是不是永远都见不到小月了？我认为啊，你要是真想去武汉，索性就先等一等，等战事平稳了一点，你再去。到时候你走，要是川资不够，我想办法给你凑。那我走了，你们怎么办？你就不用替我们操心了，我有手有脚的，肯定可以养活太爷跟月明的呀。你别想太多了，至少小月身边不是还有于小姐、于家人他们吗？那日本人的炸弹也没长眼睛呀，他们投炸弹的时候，他们也分不清谁是小姐谁是丫鬟，万一炸着我们小月怎么办？你这隔着上千来里，你非得要这么想，这不是钻牛角尖吗？你干嘛自己吓自己呢？凡事咱们不都得往宽了想，你说是不是？你说，要是我们旅长在的话，你们在上海，
会怎么过日子呀？还能怎么过呀？像寻常人家一样，平平淡淡的过呗。那你是不是也会给咱们旅长读书读到半夜？你说这话什么意思？我没什么意思，我就是想到哪儿说到哪儿。我就想到，你是不是也会给我们旅长读书？上午读完，下午读，下午读完，晚上读。我还想到，我们旅长是不是会给你唱歌？就他那嗓子还跑调，我都不爱听。你没事吧？我没事啊。没事就早点洗洗睡了。看月亮，我累了。你不走吗？我再想会儿小月。你看这鱼塘镇啊，人逃了，这地啊也都荒了。现在是播种的季节，如果不播种的话，明年就不会有收成。我到处劝乡亲们回来耕种。当时那帮山上打游击的人说啊，种了也是给鬼子的，还不如不种。还说什么抗战不惜焦土，地荒就荒了吧。那咱们就是没想过，这焦土之后，谁来给游击队供给？依游击战的理论，游击队是鱼，老百姓是水。但鱼在这一片焦土上，又能活多久？老百姓不爱耕的地呢，我们可以帮着耕。一来呢，可以给老百姓减轻一点负担；二来，屯田垦荒，在练兵之余，我们有这实力。那可太好了。来，谢谢。谁让你背这么多东西啊？没人让他背哦，拦不住。我自己要背。就知道欺负人，把自己东西都拿回去。没事，我能背，我可以背，没关系的。不就是你让小月背？这些活不是你干的，你哪能干这些？没关系，我这些都干惯了，没事。人家要不让你背，你就让他背啊，是不是？谁让你背这些东西？压根儿就没做这种事情。对。我说带狗弟说对了吧？鱼塘镇就这样，习惯了就好。小月姑娘聪明，还带了把伞。兵长，这儿怎么还有台车？哦，之前在这儿打过一仗，那辆车啊，发动机损毁严重，我们又不会修，就扔那儿报废了。我去看看。好，我也去。哎，来，带他们熟悉一下环境。好的，这边。兵长，哎，发动机呢？镇公所呢？好东西。那个小嘴的爱还有，爱是个人喽，爱到哪儿？恩爱今天吧，圆儿，长得最有漂亮。你看那个小嘴的爱还有，爱是都别忙了，先吃饭。吃饭啦！
月姑娘，你拿什么好吃的？白面卷子。哦，王大哥，喝水。谢谢。哎，好。小月，小月，哎哎。哎，小月姑娘，你过去学过种庄稼呀？我和我爹娘逃荒之前就在家里种地。我爹说啊，这堆肥是最好最香的东西。山巅河床不耕不种的地方，可没有这泥土的味道。我还记得我小时候跟着我爹去镇上，路过一家菜馆儿，然后闻到一股肉香味儿，我当时就忍不住翘起鼻子一直闻，怎么有这么香的味道？这也太香了吧！然后我爹就过来了，瞪我一眼，说这有什么好闻的？能有咱们家的堆肥香吗？我爹说，真正种庄稼的人，见到了庄稼，就像见到自己的孩子一样，是打心底里的心疼和疼爱。可就这么一个种庄稼的能手，却活活饿死了。这肥料啊，得等它干透了，然后把它弄碎，这样撒在庄稼上，庄稼才能长得旺。嗯。真是一天比一天好了。你扯得痛不痛？你的伤口？好多了。嗯，好，我自己试试。行，慢点啊。嗯，没问题。田先生来了。田先生，哟，一天比一天好起来了。都能下地走动了，谢谢您。好啊，
可惜就无法走出这个房间，只能在这个房间里活动。来吧，吃午餐。谢谢。这新闻你们都看了？报纸是我拿给曾大姐看的。我的挺多朋友看了这则新闻，都痛心疾首。其中有一个很有正义感，一向坚持抗战到底，结果看了跑到我那儿大哭了一场，说国民革命元勋最有风采的政治领袖就这样叛党叛国了，说抗日的前途在哪儿？有没有一点胜算？那田先生是怎么安慰他的呢？我没办法安慰他，因为我跟他有同样的困惑。不知曾女士有什么样的看法？我知道你们怎么看我这样的人，叫民族资产阶级的软弱性和妥协性。田先生故意把革命性藏了起来。说实话，田先生，你冒着极大的危险救下我、掩护我，我的感激无以言表。如果我下面说的话有什么不妥，您可以随时反驳。我就请教。其实，汪精卫投敌，并不意外。抗战进入到相持的阶段，经济困难、汉奸捣乱，将会是未来一直存在的两大问题。现在我们全国流行一句话：抗战到底，苦撑待变。苦撑待变，胡适之说的。但是，抗战的底究竟在哪里？苦撑待变的变是什么？不同的人一定有不同的理解。对于汪精卫之流来说，他的底就是中国的大城市。大城市尽失，他就觉得走投无路了。他们就在等待日寇转变的态度。一旦日寇招手和谈，他就马上跑过去做汉奸了。那么蒋先生的底，就是在等欧美态度的转变。那么在田先生的心里，抗战的底是什么？您等待的又是什么呢？我知道，您为抗战做了很多切实的事。除了捐款捐物，您在租界的工厂继续生产，满足民生。您还向日寇争取日军侵占的沦陷区的工厂。我那是为了钱，与虎谋皮。我知道的可能比玉娇多一点。我知道您工厂的工人有很多都参加了抗战的队伍。我还知道，至少有一位工厂的经理去了延安。特别巧，是我经办的。他跟我说，您送了他2000块川资，您知道他去哪儿，但您没说破，这属于你们两个人之间的默契。其实我跟他没说那么多，我确实送了他路费。哦，后来他是去了延安。其实，我这么说并不是为了单纯的夸奖您，我是想说，虽然你为抗战做了很多事儿，但是你依然不知道前途在哪里，依然内心困惑。就像有些大商人，他让一个孩子去参加国民党，一个孩子去参加共产党，一个去国外，一个跟日本人打交道。从个人和家庭的角度，但其实更加充分地证明了他们内心的迷茫。是，可惜我没有孩子，但是我内心跟他们一样，充满了迷茫。其实田先生走的这条路更艰难，与虎谋皮啊，争一分有一分，所以争过来了，才是对抗战有利，反之就是对日寇有利。您想过吗？就现在而言，这条路越走越窄，半途而废，等于前功尽弃。
如果继续下去呢，恐怕不但不能成功，反而会被误伤。田先生凭借的是国际法和租界当局，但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有一天战事扩大了，英美也被卷入战争，那租界将不复存在了，你所做的一切将怎么样落在实处呢？我想过。请问曾女士有什么建议吗？其实我知道田先生一定早就在酝酿新的办法了，对吧？请问，共产党的抗战的底是什么？也是有所期待吗？也是有所等待吗？以我个人的理解，抗战的底应该是4万5千万同胞那一颗颗不愿意被奴役的心。我可以从每一个为抗战捐款的那些人期待的眼光中，从每一个被日本人欺辱的人的愤怒的眼光中，感受到那巨大的力量。那正是我们所求的，也是我们所期待的全民的觉醒，一颗新的觉醒和凝聚。正如我党毛泽东同志在《论持久战》中所提到的，抗日战争是战争史的奇观，是中华民族的壮举，是惊天动地的伟业。这种奇观、壮举、伟业，更期待着像田先生这样的民族企业家，我们在一起，在一个战壕里共同完成。我能想到的只有8个字：想到最坏，积极求变。想到最坏，积极求变。收脚。先走了啊，先写。张团长啊，你那样干不对，要不要帮忙啊？小月姑娘，不用了，还没吃饭呢。你没呢。我自己来。刘叔下地了。哎，累了吧？吃饭了。不累。种地我也是刚学，还不熟练。种地不是难事，有些口诀记住了就行。哎，来，你吃饭去，给我。来，吃饭了，小黄豆。春除深，夏除浅，秋天锄地4刮脸。晒不死的棉花，下不死的南瓜，腌不死的白菜，焊不死的葱。先生，曾女士什么时候能送走？今晚，送她离开上海的路径都安排好了。那咱家门口那些晃来晃去的日本特务怎么办？他们晚上7点钟换班，我利用这个时间把曾女士藏在泔水桶里送出去。曾女士藏在泔水桶的下面，头上的承重盘再放上3寸泔水。我会亲自送她去码头，看着她上船。您放心吧。你办事我要不放心的话，我就没有放心的人了。其实偷运一个人没什么难的，关键是不能让任何人知道这件事情和您有关系。我托人也是7绕8绕的。七哥辛苦了。应该的，天一黑我就去。先生，你陪我坐一会儿嘛，现在天又没黑呢。哎，我记得你说你认识一个国际冒险家，叫什么？
奥兰多。奥兰多，你跟他熟吗？见过2次。他是瑞士籍的犹太人，在上海捞金好多年了。那个家伙神经兮兮的，是个亡命徒。就是他帮着刘家的毛纺厂偷运东西。是，据他说，他是向日军司令部的一位少将行贿，打通关节，能偷着进刘家北军管里的仓库，运出了好多原料。先生，您不会是想找他偷运东西吧？那可太危险了。我现在不危险。我听刘家人念叨过，那个奥兰多，狮子大开口，贵得吓人。贵得吓人，那就选最贵的。什么意思啊？是想偷运机械厂？机械厂可不能拆啊！机械厂是咱们泰来的根呢。机械厂要拆的话，那您怎么办呢？哎呀，我就是想一想，先生，这个念头可万万不能动啊！七哥，你今天话有点多。哎呀，你别愁眉苦脸的，你笑笑。你哭一个，哭。你别看啊，这东西伤眼睛。这么多废旧铜铁，能让这破车跑起来吗？我要做的是木炭车，也叫煤气车，就是在普通的汽车上呢，装上所有的设备，其中最重要的就是这东西，它叫煤气发生炉，把碳啊就加到这里边，碳燃烧之后呢，就会产生煤气，就可以代替普通的燃油，使发动机工作了。张大哥还是个发明家。我之前在《力报》上呢看过汤仲明的一篇采访，其实，在31年的时候，他已经成功的造出了一台木炭带油炉的这种改装车。他当时就说，他造汽车不是为了发什么大财，而是为了摆脱国际石油商的垄断，使我们中国的汽车不至于因为没有燃油变成一堆破铜烂铁。所以刚到这儿的时候，当我看到那辆报废的汽车，我就想到这造车的原理，那就自己试试呗。厉害呀！那就希望我们有一天一起开着木炭车去打鬼子。那咱得快点造。哎，你把它给我打开干嘛呀？真是！我不是觉得这个炉子一直闷着，这火不就闷灭了吗？要的就是闷烧啊！你火那么大的话，这热能不都散出去了吗？你做过饭，生过火吗？没有。生炉子这一块，你可不如我。你又干嘛？看，聪明啊，可行。你总说兵民是胜利之本，你是兵，我是民，你得注意利用民间智慧。你说的对，我们在海文搞民团，这样一来，不能只依靠我之前学的军事理论，还有积攒的所有的战斗经验，要靠的就是深刻的了解民生。所以韩小月同志，以后请多指教。小事儿，但是你得教我骑马。可以。孟师傅，你们家来客人了。客人？嗯，什么客人啊？不
不知道，是一位先生。啊，行，我知道了。好。那天是8月15中秋节，我也是头一回在战场上过。我们87旅的弟兄们在战壕里吃着万福兄弟用菱角做的月饼，看着月亮，都有点想家。我就带头唱了个我们的东北小调《月牙五更》，这一唱打不住了。山西的兄弟唱了他们山西的小调，热河的兄弟唱了他们热河的戏，上海的兄弟唱了他们上海的曲儿。唱着唱着，我们旅长就来了啊，我们就起哄，让旅长给我们唱一个。我们头一回见旅长腼腆害羞，他就说：“家父曾教我一首吟诵。”哎，我还记着呢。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不知天上宫阙，今夕是何年？就是这个味儿，我教给他的。但是我们也都没听过吟诵啊，旅长唱的吧，也确实没那么顺耳啊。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就僵那儿了。云奎唱歌一直都是这样的，不怕告诉你。他跟我唱歌从来没有唱好过。来，请喝鸡蛋茶。请坐。哎，太太坐。小心烫啊，这个是清火的。哎呦，行。香。你接着讲，接着讲。可能旅长觉得我们情绪不高啊，也不知道怎么就哼起《满江红》了。怒发冲冠，凭栏处，潇潇雨歇，海望眼，仰天长啸。我们大伙儿就一块儿跟着唱。朝天阙，朝天阙。他怎么唱着唱着，我们这帮兄弟就唱没了。万福啊，哎，你看这是谁来了？他也是你们旅长的部下，是你头一个战壕的同袍兄弟。万福，是这样，我见到你知道太爷太太住这儿之后，我实在坐不住了，我就没告诉你一声，我就来看太爷太太了。你不会怪我吧？你也知道我会怪你啊，黄瞎子，你就不该来这儿。你知不知道整个田府都不知道太爷的真实身份？哎，万福啊，对外人啊，他们可以瞒着，可是对黄先生，那就大可不必。是啊，黄先生还跟我们说了好多云奎的事儿，我们爱听。是。黄先生，您请坐。太太坐，太太坐。你们在战壕里面唱歌那天，南京城突然就响起了警报。那会儿，月明都还没出生呢，还在我肚子里，我就跟太爷躲进了一个防空洞里。那时候，防空洞里有好多人，那么多人就分10几个月饼。当时我们就一边吃着月饼，一边看着月亮，想着云奎他在哪儿啊？他好不好？他受没受伤？你们在战壕里看着月亮，我们在防空洞里看月亮。虽然人没有在一起，但是我们看的是同一个月亮，不是吗？黄先生啊，你跟云奎都是英雄，都是大英雄，老朽佩服啊！太爷，我们旅长才是真正的大英雄。
我今天看见小公子、太太、太爷，你们都好好的，硬硬朗朗的，我是真高兴，我替我们余长高兴。王瞎子，你但凡长点人心，你就应该离太爷远远的，不要拖累我们。哎，你这是什么话呀？不好这么说话的。哎，太爷太太，怪我，是怪我，我没出息，我到现在还是靠算命测字混日子呢。万福兄弟瞧不上我。王先生啊，你不必赧然，英雄不问出生地。这个张子房啊，刘伯温当年都是算命先生，可他们照样定国安邦，干天下大事。黄先生今日能来看我，我是深感欣慰。万福啊，你们是一个正好的兄弟呀，以后你们要常来常往，互相帮衬的。当然了，太爷，我跟万福是一辈子的好兄弟。太爷，我想给你讲讲我们旅长在白家宅的事儿，你想听吗？想听，想听啊！只要是你们旅长的事情，只要他去过的地方，我百听不厌，千听不厌，万听不厌呢。玉娇，你赶快去拿纸和笔，仔仔细细的都给他记下来。将来月明长大了，你要一字不落的告诉他。好，您请讲。太爷啊，白家宅那一仗，那叫一个惨啊！但是我们赢了，旅长带着我们打赢了。太太，您留步，改日再来看看。谢谢王先生。我去送送啊。你到底想干什么？怎么了？你能照顾旅长家人，我还不能来看看了？现在满上海都在抓抗日分子，你是来看望太爷的，还是来给我们惹祸的？你要杀他，我不拦着，但是你别把我们扯进去。万福啊，你现在是厨子，在他的饭里放点东西很简单，就这一件事儿，干成了你就是出家英雄，名垂青史的好汉。你放心，旅长家人的后半生我负责。你有你的任务，我有我的良心。我现在明确的跟你说，我不会出卖你，但是我也不会帮你。滚蛋！田先生就住那屋吧，这个宅子真大，门也多，路也多的，进来个人很容易。死瞎子，你到底要干嘛？孟万福，我没工夫跟你扯东扯西的，你已经知道我的身份和任务了，别逼我。我就问你，这事儿干不干？黄瞎子，你居然敢在这院子里拿枪威胁我！你要是不想这院子里的人知道你是军统特务，给我干活！你凭什么这么逼我，黄瞎子啊？我欠你的呀！当初要不是你在街上追着我叨，我不会被抓着去当兵。你们倒好啊，死的死，跑的跑。我要照顾旅长他们一家3代，你知道我吃了多少苦吗？啊！我好不容易混进了田家，我过2天舒服日子，你不知道又从哪儿冒出来，阴魂不散，逼着我帮你杀人放火，我凭什么呀？我欠你的，我上辈子欠你，还是这辈子欠你的？来，你开枪，开枪打死我！你要是不敢开枪，你就从这个门给我滚出去。你要是敢开枪，你现在就开，从后边打死我。你打！
田先生。田先生。田先生，曾大姐出去了吗？曾女士安全送走了，但是七哥死了。啊？巡捕房发现了，他把自己打死了。为了不让别人认出来，不牵扯天赋，他用枪把自己的脸打烂了。我是不是不应该让他一个人孤单的待在那个巡捕房冰冷的停尸间？我应该把他接回来。他从小跟我一起长大的，我应该把他接回家，对吗？扯上田府又怎么了？扯上我田家代又怎么了？啊？我要接他回来。田先生，田先生，田先生，七哥已经把自己的脸打烂了，您现在过去，他的苦心不就白费了吗？七哥不能白死。喂，工藤君，我是田家泰，明天能不能辛苦你到我家来，我们见一面吧。我要跟你重新谈一下合作的事儿。嗨，一言为定。曾女士说的没错。苦撑待变，等不到什么。我们现在所谓的苦撑，没有意义。我要自己变，自己找。七哥跟我最后一面的时候，坚决反对我拆场子、偷运。可是我想他现在应该会同意。他现在应该会同意。我陪你坐一会儿。
万福，你在吗？这么晚不睡觉，坐在这儿干嘛呀？我在等你。怎么了？我想跟你聊聊。说吧。明天一早，我就去跟信田的请辞。你要去哪儿？不但是我走，你、太爷还有月明，我们要一起走。出什么事儿了吗？我到这儿来干活，本来就是为了给你、太爷还有月明一个安身的地方。但是现在田府待不住了。跟今天来的那个黄先生有关吗？田府现在很危险，这儿现在就是个是非窝。你听我的，没错。万福，你跟那个黄先生拉拉扯扯的时候就觉得不对劲，是跟他有关吗？他是什么人啊？你别管这么多了，你跟我走就行。万福，你跟我说实话，他是来干嘛的？他是什么人？他是重庆的人，他是军统，他是出监队，他是来杀田先生的。那你在这儿坐着干嘛呢？你跟我走，我们去找田先生去。你怎么还一口一个田先生啊？他是个汉奸，你看不出来吗？他天天跟日本人搅和在一起，四面光八面花，他早晚出事情。你不要再操心他了，你操心操心你自己，你操心操心太爷，操心操心月明啊！我在这儿，反正我是一刻都待不下去了。我一顿饭我都不想给这个汉奸做。他不是那样的人，万福。他不是这样的人，他是什么样的人？你知道啊？上次在增守楼，我在场，他明明没有受伤，他回来之后就受伤了。那谁知道他到底是真受伤还是假受伤啊？那谁知道他到底是要演哪一出啊？还有，最近你们连2楼都不让我上，天天在那小黑屋里叽叽咕咕叽叽咕咕，干什么我都不知道。是，干什么你最清楚。念书就这么上瘾啊？难道就不能大大方方在那个书房念，不能在那个休闲室念，非要在那个小黑屋里念？夫人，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咱俩居然这么隔着心了。自打从南京到了上海，咱一路吃了多少苦啊！哪怕是在租界跟张云奇斗，咱俩是吵，那吵归吵，我总觉得咱俩是一个战壕里的战友。可是这一次，自从你给信田的念完书之后，你就什么都不跟我说了。我早上看不着你，我晚上见不着你，我好不容易见你一面，扭头你就不在了，就好像是个屁一样。那是月明的屁，好歹也是个臭臭。我一个大国人在你面前晃来晃去，我就跟个空气一样。不值，我替我们旅长觉得不值。因为这个才要走的。谁想走？不，我就是要走。那你不会舍不得太爷吗？不会舍不得月明？我就是一个小爬虫，我舍不得谁呀？谁又舍不得我呀？你说我什么都不跟你说，那我现在说，你听吗？你说。首先，这事跟曾大姐有关。之前我帮曾大姐去义卖，在义卖的时候，曾大姐被日本特务打伤了，枪伤就在心脏旁边，流了好多血。当时我特别着急，可是哪有医院诊所愿意接受一个受了枪伤的病人？是田先生派七哥把曾大姐接进了府里。这段时间，曾大姐一直藏在田先生的暗房里养伤。你说你看不见我，是因为我在照顾她。这件事儿不能太多人知道，
整个府里上上下下这么多人，也就我、田先生还有七哥知道。不告诉你，是不想让你也陷入危险当中。第二，今天晚上我为什么会这么晚回来？今天七哥送曾大姐离开上海，在码头遇着了日本人特务，七哥没了。没了。七哥死了。七哥从小是陪着田先生一起长大的，我看田先生实在是太难受了，就陪他坐了一会儿。第三，也就是最重要的，田先生愿意救曾大姐，就说明他不是汉奸，不是你说的那样。那他遇到危险，我们是不是理应帮他？但是田先生跟我说，他后面要做一件很大很重要的事儿，让我们尽快离开田府。我也是想来跟你商量一下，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能走吗？田先生要做什么事啊？什么事儿？我听见您按铃叫人了。我在叫七哥。我知道。七哥死了。夫人昨天晚上把一切都告诉我了。您不要怪夫人，是因为昨天我想辞职，我想走，因为这些天你们连2楼都不让我上，你跟夫人在小黑屋里嘀嘀咕咕干什么我也不知道，你反而跟日本人走得越来越近，还跟他们做生意。我就觉得您是汉奸，我不想再给汉奸做饭了，我就想辞职。但是夫人把您这几个月做的什么都告诉我，我一宿没睡着。对不起，先生，我错怪你了。那你是来跟我道歉的？我刚刚已经道歉了，我说对不起了。我是想跟您说，我想帮你。帮我？帮我什么？帮我学做粤菜、湘菜、川菜、徽菜。不是，先生，我是一个厨子，但现在来跟您说话的这个人他不是厨子。我就是想告诉您，我是一个什么人。你是什么人？我是孟万福，我是87旅的一个兵，一个逃兵。我本来是一个厨子，但是我被他们抓夫了，我就上了淞沪战场。所有的弟兄们，他们都往前冲，只有我往后躲。我们旅长叫张云奎，他是我见过最顶天立地的汉子。我们在柳镇，他奋勇杀敌，杀到最后就只剩下我们2个人。他在死之前把他的将军剑交给我，他让我带到南京，交给他的父亲。哦，对，他的父亲就是太爷，夫人就是他的遗孀，月明就是他的儿子。我为了照顾他们一家人，所以我们假扮成一家人，住到了您的家里。这些，您应该都知道了吧？
受人之托，忠人之事，在这样一个乱世，很难得。你很好。我一点都不好。我说实话，我拿到剑的时候，我压根儿就没有想去南京，我就想去武汉找小月儿。小月儿是我没过门的媳妇儿，我就走在那十字路口的时候，我正在犯嘀咕，我到底要不要去？我都想把剑给扔了。这个时候，一个老瓜夸夸夸从我头上飞过来，一抛屎就拉在我的肩膀上，我吓坏了。我是不是遭天谴了？人在做，天在看，这个道理我是懂的。然后我就一狠心一跺脚，我就去了南京，我就见到了夫人和太爷，我把剑交给他们，我转身我就还是想去武汉，我就上了去武汉的船。可是我刚上去，我发现包袱拿错了，旅长的剑还在我手里，我就想办法赶紧给他们送过去。可是我刚一上小船，那艘去武汉的船就让日本人给炸了，我就稀里糊涂的上了去上海的船，我就跟着他们到了上海，进了租界。进了租界之后，还遇到张云奇他们两口子，就跟他们两口子一直斗来斗去，还把太爷给斗进监狱里。再后来我就找着了您，是您救了太爷。再后来发生什么事，你也就都知道了。反正就不知道是为了什么，老天爷就这样把我们的命搅到一起了。哎呀，先生，啰里吧嗦我说了这么多，我就是想让你知道我是个什么样的人。我听明白了，你是个好人，我也明白你想帮我，但是我要做的事情可能没有你想的那么容易。另外，我也担心，你现在是这么想的，一会儿出去万一再碰见老婆，屎拉到你肩膀上，是不是又会改变主意？所以，哎呀，不会的，先生。夫人都跟我说了，您不希望你自己的工厂给日本人走一颗子弹，你要把工厂拆掉，你要做这么大的事情，我想你肯定有容忍的地方。文福，我拜托你，这件事情除了你和夫人知道之外，我不想再有第三个人知道。你很仗义，那就做好你的忠人之事。你的心意，我很感谢。但是，七哥已经死了，我不希望因为我，再把你的命搭进去。何苦呢？当年那把剑，说扔你就扔了，现在说走就走了，何苦呢？我们旅长那么好一个家，那么好一个夫人，他何苦呢？你那么好一个大阔佬，这么大的家业，你又何苦呢？先生，有什么吩咐？去，先给我弄一个炝面馒头。哎。车真
成了。什么？打的是什么呀？你是不是打了个死结啊？我是按你教的打的。你这边都绕错了，你看你就跟没绕似的。我来帮你打吧。我教你打招呼的话，你还记得吗？全部记住了。你好就是笨猪，谢谢就是没事儿。哪来的没事儿啊？你好 ，Bonjour， 谢谢，没事儿。Merci infiniment, merci。哦 ，Merci。对 ，Merci。Merci。哦，对对，还有法国人常说的那个 Salve。